世间最苦是淫欲，不要贪恋美女。淫欲是一切罪恶、耻辱、灾祸、疾病、痛苦、烦恼、失败、衰弱的总根源。一切唯心所现，业力感现。母猪在公猪眼中是大美人，公猪在母猪眼中是白马王子，人粪在狗眼中是美味，屎尿在蛆蝇眼中是游泳池。现了一只母猴子，你若是一只公猴子，就觉得是美女；现了凡间妇，你若是凡间有淫欲习气的人，就觉得是美女。一切都无实体可得，一切都是虚妄，一切不可得。一切近看与远看都不一样，得到时与追求时不一样，实现时与盼望时不一样，成了自己的时与未得到时。汲汲以求时不一样，天天在一起时与偶尔接触时不一样，结婚后与恋爱时不一样，一切只是幻觉、忘情而已，不要被他骗了。拼命追求到的美女，几年后成了臃肿不堪的黄脸婆，这美女不是假的是什么？所贪恋的人，不过是粪气死猪肠，最后终是一堆枯骨。便牵不住的就是假的，就无可把捉，不可得。就像在集市上买了几条鱼，拿回家便成了毒蛇一样。世间一切都是无常的，莫有一样是靠得住的。色是刮骨的钢刀，色欲是一切病苦与灾祸的总根源。秀色是勾魂鬼，夺命刀。色欲是需要吗？得到美色是好事吗？美色、色欲使人骨髓枯竭，精神恍惚，头痛欲裂，惊脱而死，这也都是你喜欢的，你需要的吗？我们时刻要记住啊，财色名食睡，地狱五条根。